可能有5到6个，对，对，所以中国，不可思议，对吧？觉得不可思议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对呀，但是其实我们学的那些 theory， 就是这些理论的话，都是关于 Mandarin， 都是普通话。其实你问我说，我知道我的方言里有 like 5 or 6 different tones， 但是你问我是 which 6，其实我不知道哎，你让我说出来，我说不出来，我只能告诉你普通话是1声、2声、3声、4声。我自己的方言我其实不是很清楚，这样子。